食品创新科技进化更快，像是工研院研发手持式的 3D 扫描机，另外呢还有一款是米粒的贩卖机，未来只要投个钱就能够买得到现磨的新鲜白米。仪器扫一扫，只要一秒钟，记者的立体样貌就直接存到电脑里，甚至 3D 列印也可以。工研院研发这款手持式 3D 扫描器，不管是物件、娃娃或人像，以往动辄好几小时的设计，现在都能大幅缩短时间。按钮一按下，贩卖机掉下来的竟然不是饮料，仔细一看是一粒粒的新鲜白米，只要放入储值卡，按下按钮，贩卖机里的米糠现场变成白米。这样的过程只要30秒，一粒一粒新鲜的白米就完成了。消费者未来可以在各式各样的超市或卖场，其实在买菜的同时就可以买出这样一个新鲜的一个米带回家去烹煮。展场另一头，这个贴纸更是一大亮点，因为贴在身上可不只是一般的纹身贴纸，里头还藏有草药成分，可以舒缓疼痛。精美的涂贴的背后，其实就有这样的疗效的一些中草药萃取物，那贴在它的脖子上，其实就会达到它舒缓这样一个症状的效果。科技结合美学，颠覆传统，让设计不仅贴近生活，更具备视觉的吸引力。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。